妇科的好坏啊，不是单看月经准不准，而是妇科机能好不好，跟体质的稳定度够不够。如果你常常有经期混乱啊、经痛、气色差、肤况干、蜡黄，觉得补再多都没有用，这时候呢，你荷尔蒙的稳定就很重要咯。因为荷尔蒙它就像是身体的总开关，会影响到经期、情绪、代谢、肤况、怀孕能力等等。到底是要补荷尔蒙还是喝四物？简单来说，补雌激素是在调系统。补四物呢是在补体力，它们两个其实是相辅相成的哦。荷尔蒙稳了，四物才能发挥更好的效果。反过来，底气够了，荷尔蒙调节也会更顺。蜜漾美肤活饮是一瓶专为现代女性设计的浓缩调理饮，它不只补，更是调与养的进化。利用标靶式的外泌体迅速启动机能修复，把环境打理好了，让营养能够真正的吸得到、用得上。像我们经期过后啊，其实身体会有21天的黄金修复期哦。蜜漾美肤活饮就是让我们在这个时段去调理。一瓶就可以调节荷尔蒙跟保养妇科的双轨需求。当你体质稳定了，经期、气色、肤况、情绪都会好很多，让你不止好备孕，连冻卵的品质啊、着床的稳定度都可以有效提升。